今儿咱聊一个你在任何一部武侠片、古装剧里都见过，但很少有人真正想明白的场景，就是山间拦路劫掠。你想想那个画面，荒山野岭，一条窄路，两边树林子里哗啦啦跳出10几条汉子，手持长刀，神情凶悍，拦住了一个赶路的瘦弱书生。这书生背着个书箱，穿着件洗得发白的长衫，身边连个随从都没有，身上还揣着去往都城赴考的路费，怎么看都像一只送上门的猎物，对吧？可奇怪的事情来了，很多山中劫掠之人一旦知道对方是去往都城赴考的举人，不但不抢夺财物，有时还会主动让路，甚至派人护送一段，临别还塞2个烧饼，说先生慢走，前路小心。你要说他们是突然心生善意，那就太天真了。朋友们，片头先说到这儿，你要是也喜欢这种把古时社会里看起来很反常的事情背后的规矩、利益、人情，还有不能触碰的底线，一层一层讲明白的内容，记得先留个言，也顺手订阅一下。你也可以先在评论区说一句，你觉得古时山间劫掠之人最怕的究竟是寻防差役，还是日后有可能步入仕途的读书人？好，咱们直接切主题，今天咱就来聊一聊，为什么古时山间劫掠之人宁可抢夺行商，过路百姓、富裕人家也尽量不去招惹去往都城赴考的学子？说得更直白一点，不是山间劫掠之人突然懂礼数了，而是他们心里十分清楚，招惹这种人看起来只是抢夺一笔银钱，实际上很可能给整个团伙招来灭顶之灾。要看懂这件事儿，先得把一个最容易搞混的地方讲清楚，不是所有读书人赶路，山间劫掠之人都会退让，真正让他们心存顾忌，不是普通读书青年，不是刚学会识字的孩童，也不是还在县城、府城参与考试的童生，而是已经通过多层考核取得举人身份，正要前往都城参与会试的人。换句话说，山间劫掠之人不会随意招惹的不是寻常读书人，而是半只脚已经踏入仕途的人群。你今天看一名赶路赴考的书生，好像只是背着书箱、身着长衫、谈吐温和的读书人，可放在古时社会，这种能够前往都城参与大考的人，他背后代表的单单是自身一人，而是一套完整的人才选拔体系，一片地方乡绅文人的交际圈层，甚至是日后有可能任职官府的新进人员。你抢夺行商，顶多只是得罪一名生意人，你招惹举人，等同于冒犯一名尚未正式任职的官员。这两件事表面都属于拦路取财，内里的性质却完全不同。很多人如今提起科举，脑海里第一个画面就是书生奔赴都城，一路风尘赶路，口中背诵诗文。可你如果把科举层层考核的门槛拆解开来，就能明白，能走到都城这一步的人早已不是普通百姓。古时读书人想要抵达都城，不是随便读几年书本就可以，需要从最基础的考核一步步进阶，最先参与县城的考试，再往上是府城考试，之后是院试，通过院试才能获得秀才的身份。秀才虽然比普通百姓体面不少，却依旧没有资格前往都城。秀才之上还有乡试，乡试每3年举办一次，录取名额十分稀少，不少人苦读一辈子，最终也只是秀才，连举人的门槛都触碰不到。能够从乡试之中脱颖而出的人，在一处州县之内已经算得上拔尖之人。到了这个阶段，他在地方上的身份彻底改变，不再是邻里间清贫的读书人，而是全县皆知的举人，是当地有名望的人物。这一步十分关键，因为唯有取得举人身份，才有资格前往都城参与会试。也就是说，山间路上遇到的赴考之人，大多并非普通学子，而是在本地拥有一定分量的人物。别看他赶路之时衣着朴素，一路辛劳，在家乡他大概率是全族合力供养的后辈，是宗族寄予厚望的希望，是本地文人眼中潜力出众的后辈，也是师长同窗满心期许之人。一处地方有成百上千读书人，最终能够考取举人的寥寥无几。你若是招惹此人，不单单得罪他本人，更是得罪他身后一整条人际脉络。不少山间劫掠之人虽未曾读书识字，却并不愚钝，最擅长分辨什么人可以接触，什么人招惹之后会引来无穷麻烦。咱再往深一层说，
古时山间劫掠之人最看重的，不是谁看着单薄，而是此人遭遇意外之后，官府是否会全力追查你抢夺一名独行路人。对方家乡路途遥远，即便上报官府，官府排查几日没有线索，大多会草草了结。你抢夺一名行商，即便对方加点丰厚，只要不是规模庞大的商队，部分地方官府也不会耗费大量人力物力追查。可举人不一样，举人拥有官方登记的身份，他的姓名、籍贯、应试经历、同行之人、行进目的地、沿途路线全部留有记录。他不是路边凭空出现的路人，是朝廷人才选拔名册上登记在册的人。更关键的是，他是遵照朝廷选拔制度前往都城，招惹他等同于冲撞朝廷招揽人才的正规渠道。一名举人若是半路被劫、受伤甚至遇害，这件案子就不会仅仅作为地方普通劫掠案件处理，极易升级为影响全国会事的重要事件。案件一旦层层上报，地方官员便不敢敷衍了事，因为这已经不是普通旅人遭遇祸事，而是未来有可能为官之人遇险。所有人都清楚这类案件不能轻易搁置。古时官场有一套十分现实的处事逻辑，事情本身的轻重无关紧要，关键是这件事会不会成为上级追责的把柄。一名赴考举人遭遇不测，最让地方官员担忧的不是案件无法侦破，而是久查无果之后，礼部会下发问询，地方督府会前来追责，本地乡绅文人会集体发声，众人都会指责此地连赴考学子都无法保全，斥责地方官员治理失职，丢掉自身官位。地方官员一旦察觉到这份风险，一定会全力彻查。常年盘踞山林的劫掠之人心里十分清楚，哪种案件会让官府动用全部力量。平日里官府追查匪患，差役大多敷衍了事，可只要牵扯赴考举人，衙门就会全力办案。这不单单是地方治安问题，更是官员政绩、官场前途相关的大事。而且古时赴考这件事本身带有浓厚的官方属性，多数举人前往都城赶路，不会毫无凭证独自出行，身上都会携带能够证明身份的文书。尤其明清两代，举人赴京会试拥有一套完整规范的流程，沿途关卡、驿站、地方官府都会对这类学子多加照拂。不是每个人全程都风光体面，但从制度层面来说，他们和普通路人有着明确区分。山间劫掠之人见到这类身份凭证，就清楚此人万万不能随意招惹。今日抢夺此人财物，明日沿途各处关卡，道路都会增加巡查，山林之中的栖身之处也会处处受限。对于山间劫掠之人而言，拦路取财等同于谋生营生，但凡营生都要权衡利弊，招惹谁风险更小，抢夺谁收益更高，招惹谁会引来祸事。他们心中自有盘算，抢夺一名赴考举人能得到的银钱十分有限，后续的麻烦却无穷无尽。稍有头脑的人都不会做这种亏本买卖。这里还有一个很多人容易忽略的细节，大家总觉得赴考之人身上必定携带大量路费，所以不被抢夺这件事十分反常。仔细思考就能明白，真正前往都城应试的举人未必有丰厚财物。很多举人原本家境清贫，古时寒门苦读是真实存在的，并非戏曲故事虚构。家中为供养一名读书人，早已耗尽田地，积蓄人情往来，等到动身前往都城，路费大多多方拼凑，宗族接济一部分，师长贴补一部分，亲友赠送一部分，本地乡绅再帮扶一部分，看似路费数额尚可，一路上食宿、车马、落脚开销，抵达都城之后数月停留的花费全部都要从中支出。能够平安抵达都城已经实属不易，随身携带巨额银钱招摇赶路的人少之又少。就算朝廷或是地方会发放少量路费补贴，这笔钱对学子而言十分珍贵，对劫掠之人而言算不上大额财物。若是想要赚取丰厚财物，他们更愿意盯紧大型商队、富裕大户、盐货商贩、押运货物的队伍，拿自身安稳换取一笔微薄路费，实在得不偿失。更现实的一点是，举人虽然不像商队一样携带大批货物，但身上的官方身份比货物更难处理。山间劫掠之人最怕的不是对方有无钱财，
而是此人是否会引来官府全力追查。行商虽家底丰厚，却常年四处奔走，居无定所。举人身上银钱不多，背后却代表朝廷颜面。你抢夺一名贩运布匹的商人，地方官府多半不会大动干戈。可若是抢夺前往都城会试的举人，整片地域都会传开消息，人人都会指责此地连朝廷选拔人才的学子都无法保全。消息传开之后，地方官员必然全力办案。别忘了，举人不只是日后有可能为官，数年之后他极有可能成为本地直属官员或是巡抚。按察使、知府身边的幕僚宾客常年盘踞一方山林的劫掠之人，不可能算不清这笔账。而且古时社会属于熟人圈层，这一点尤为关键。如今大家看待古时总觉得天地辽阔，一名书生半路被劫，劫掠之人躲进深山就无从追查。事实并非如此，古时交通虽缓慢，但人际关联网络十分密集。一名举人出身哪座县城，师承哪位先生，和哪些乡绅文人交好，家族宗族规模多大，沿途途经哪些州县，在哪处驿站落脚，都会有不少人知晓。尤其是文人圈层，格外看重同乡同届考生。同门师生的情谊，今日这名举人从你的地界路过，明日他的师长或许在州府官府有熟人，后天同乡学子会登门拜见本地知县，往后都城之内还有同省前辈可以出面协调。不要以为一名复考举人只是孤身一人，他身后是一整条能够层层向上联络的人际网络。山间劫掠之人最忌惮的就是这种看似孤身一人，却能牵出整片人脉圈层的人。这也是经验老道的山林劫掠者宁愿选择看起来财物丰厚，后续无过多麻烦的目标，也不愿招惹举人的原因。说的直白一些，拦路取财也分高下，最低等的是见人就拦，见银就抢，最终早早落难。稍有头脑的人清楚哪些案件不能触碰，哪些人群不能招惹。你抢夺本地百姓办婚丧事宜的银钱，可能引来乡里自保队伍；你抢夺大型商队，可能引来镖局护卫；你抢夺复考举人，等同于主动引来官府全力追查。别看他如今只是一介书生，倘若他日金榜题名，哪怕只是担任知县、主事，给事中这类普通官职，也会牢牢记住当年的羞辱。古时读书人擅长书写记录，记忆力出众，山间劫掠之人或许不怕当场对峙，却十分害怕数年之后对方身着官服回来追查旧案。不要觉得这是夸大其词，古时众人对科举入仕的道路格外敬畏。一户人家若是出了秀才，全村都会认为是祖上积德；若是出了举人，不单单是宗族的荣耀，整片地方都会高看三分。因为举人已经脱离普通百姓范畴，能够免除多项散特役，站到朝廷认可的优待人群门槛之前。再往前通过会试、殿试，只要文笔、运势俱佳，便能进入中书。翰林院6部，各州县任职。对普通百姓来说，读书能够改变一生境遇；对山林劫掠之人来说，万万不能招惹日后为官之人。不少山间劫掠之人未曾读书，却比寻常百姓更懂秋后算账的道理。今日轻视一名清贫书生，3、5年之后他身居官位，想起当年山路受辱，绝不会轻易作罢。还有一点十分现实，古时山林劫掠之人不单单心存顾忌，还会主动给读书人留几分情面，这也是一种长远筹谋。今日给这名举人让路，途中出手相助，赠送吃食，提供避雨之处，对你而言只是微小人情。倘若此人日后金榜题名，步入仕途，这份人情便会发挥大作用。古时社会看重知恩图报，也看重文人之间的名声。一名举人赶路途中遭遇山中众人，非但没有被抢夺，反而得到帮扶。这件事传开之后，这片山林的人还能落下明事理，守分寸的口碑。不要觉得好笑，山林劫掠之人也需要维持自身口碑。若是落得不分人群，连复考学子都抢夺的恶名，周边官府、乡里自保队伍、地方武装都会将他们视作必须彻底清剿的目标。若是懂得避开各类红线，偶尔做出几分得体举动，反而能长久安稳生存。古时江湖之中流传一句话，即便不是人人熟记，其中道理众人都明白。
也就是行事自由底线。这份底线不是说他们本性良善，而是清楚自身只能游走在规则边缘求生，想要长久立足，就必须把握分寸。何为分寸？老人、孩童、送葬队伍、赈灾粮船、赴京赶考举人，这些人群大多属于不能招惹的范畴。不是山林劫掠之人突然心怀慈悲，而是这些人群背后牵扯民间舆论，官府追责，自身口碑，日后无穷祸事，招惹他们等同于拿整片山林所有人的安稳换取一时财物。心思沉稳的匪首绝不会做出这种鲁莽举动。再说一处容易被忽略的实情，古时赴考举人大多不会孤身赶路，就算没有镖局随行护送，也常会结伴同行、同乡、同届、同路线的学子相约上路。一来路上相互照应，二来共同分摊食宿开销，降低路途风险。部分家境优渥的举人还会携带书童、仆人，甚至临时雇佣护卫，再加上他们能够合规使用官方驿站，通行便利，沿途落脚补给比普通百姓更加稳妥，不能单纯将他们视作毫无自保能力的弱者。至少在山林劫掠之人眼中，这类目标并非轻易就能下手，真正容易抢夺的是孤身无依、无人出面替其申诉。出事之后，官府也不会耗费心力追查的普通路人，将目标锁定在拥有官方身份、完整登记记录、同行同伴、沿途处处留有行踪痕迹的举人身上，本身就不是明智选择。除此之外，古时山林劫掠之人还有一层现实顾虑，地方乡绅文人圈层大多和官府关系紧密，你抢夺一名举人，不单单引来官府差役，还会触发乡绅自发组织的清剿队伍。要知道，各地乡里团练保甲、民间自卫武装，大多由本地乡绅出资，出人组建。平日里他们不会为普通贫苦百姓出头，可若是被劫掠之人是同乡举人，日后有望为本地争光的学子，他们便会全力追查。在他们眼中，举人代表本地文风与颜面，招惹此人等同于冒犯整片地方有身份的文人，需要付出的代价远超抢夺一车货物。综合来看，山林劫掠之人不招惹举人，根源不是心存善念，而是经过周全利弊权衡。第一层风险，案件会被官府升级处置，举人遇险不属于普通劫掠案，会惊动礼部、地方督府、地方官员，为保住自身官位，必定全力追查。第二层风险，此人日后步入仕途，会前来追责。读书人擅长记录，记忆力长久，今日山路受辱，他日便能签署缉拿文书。第三层风险，对方完整的人际网络会持续发酵事态，同乡、同门、师长、宗族、乡绅一同出面，带来的压力远超进山搜捕的差役。第四层风险，实际能够抢夺的财物十分有限，完全不值得冒充撞朝廷选拔体系的巨大风险。单单这四层原因，就足以让稍有理智的匪首约束手下，不必主动前去招惹。多数时候，一旦听闻对方是前往都城参与会试的举人，匪首第一反应便是放行，最好装作未曾遇见。只要不去招惹，此人日后是否为官都与自身无关。一旦出手抢夺，他日此人飞黄腾达，双方便结下无法化解的仇怨。当然，这里也要说明，不是所有山中劫掠之人都懂得权衡利弊，江湖范围广阔，鲁莽之人随处可见，总有刚刚聚集起来的流窜团伙，不懂规矩，眼光短浅，见人便拦路取财。这类人若是胆敢招惹赴考举人，大多难以长久生存。不是他们不懂拦路取财，而是看不清古时社会真正的制衡力量。长刀、弓箭固然具备威慑力，但古时社会之中，能够决定一群人安稳与否的，从来不是一时的武力，而是是否触碰看不见的形势红线。前往都城赴考的举人，就是典型外表清贫、万万不能招惹的红线人物。若是贸然动手，眼前或许能得到少量银钱，后续却会连累整片山林所有人无处容身。讲到这里，咱们再深入剖析科举制度本身的分量。山林劫掠之人忌惮举人，归根结底是整个社会都极度看重科举选拔。古时和现代不同，能够改变人生发展的道路十分有限。明清两代最稳定、正统、被天下人认可的上升途径，
便是科举清贫读书人苦读，不单单是增长学识，更是实现阶层跨越。对普通百姓而言，科举是翻身的机会；对朝廷而言，科举是选拔官员的根基；对地方而言，科举是本地门面，荣耀与人情圈层的源头。一名举人奔赴都城，表面只是单人赶路，实则整个社会都会对他多加包容。不是所有人都心生好感，而是所有人都清楚，此人代表朝廷最为看重的人才选拔体系。山林之人虽栖身山野，依旧处在这套规则的覆盖范围之内，即便不识字，也不能公然违背这套通用规矩，主动与之作对，无异于自寻绝路。很多人会疑惑，山中劫掠之人本就是亡命之徒，为何还懂得这些深层道理？恰恰因为他们身处险境，才更会审时度势。他们没有律法庇护，只能依靠自身眼力与生存经验分辨人群，谁是容易下手的普通人，谁是暗藏隐患的麻烦人物，他们分辨得一清二楚。看待古时最浅薄的想法，便是认为山中团伙手持兵器，便能随意劫掠路人。事实并非如此，越是游走在社会边缘求生的人，越清楚哪些人群万万不能得罪。一名富商即便出手抢夺，尚有脱身余地；一名举人今日招惹，从县城到府城，从学政到礼部，层层都会紧盯此案，绝非躲进深山就能了事。还有一处容易被忽略的细节，不少山中劫掠之人并非完全和文人隔绝，虽说落草栖身山林，其中部分人出身破败家族，溃散兵士，失意读书人，甚至有读过几年诗书的人。不要以为山中之人只懂舞刀弄枪，多数匪首识人，眼光独到，还会借助文人的身份抬高自身声势。有人收留落地学子帮忙书写文书，有人主动结交本地文人积攒口碑。在那个时代，哪怕栖身山林，也清楚文人拥有特殊分量。山中劫掠之人惧怕的从来不是读书人的拳脚，而是文人一旦任职官府，进入朝堂，自己就会成为卷宗之上的匪寇。等到对方手握官印，整片山林之人都难逃惩处。古时读书人还有一个特质，擅长将自身遭遇上升到道义层面。行商被劫仅仅是财物受损，举人被劫便能写成文章，递交状纸，定义为地方治理混乱，文人受辱，文脉受损。一名读书人若是步入仕途，对于这份羞辱的铭记远比商人长久。商人被劫只想追回财物，读书人被劫往往一心洗刷屈辱。山林之人与商人结怨，只是财务纠纷；与读书人结怨，等同于拿自身安稳赌对方日后的仕途，赌赢没有收益，赌输便是性命之忧，没人愿意做这种亏本的赌注。再看古时民间普遍流传的朴素观念，敬重文字，敬重读书之人，哪怕自身不识字，也清楚读书这条路非同寻常。一处地方出了举人，族谱会专门记载，牌坊会专门修建，乡里百姓都会沾光。身处这样的社会氛围，就连山中劫掠之人也很难完全脱离这套价值观念。他们可以抢夺普通路人，可面对已经被全社会认可、拥有光明前途的举人，内心自然会有所避让，并非发自内心敬重，而是清楚这类人身后凝聚一股无形的势力。这份势力平日里不如长刀锋利，一旦追责，后果远比武力更难承受。总而言之，古时山中劫掠之人不抢夺复考学子，不是本性良善，而是懂得权衡现实利弊。他们清楚这类学子并非普通百姓，是通过多层考核，在本地拥有官方身份的举人。清楚此人一旦遇险，地方官府会全力追查。清楚对方身后串联宗族、师长、同乡、乡绅完整的文人圈层，并非孤身一人。清楚此人日后极有可能任职官府，今日一时贪财，他日便会引来追责。还清楚举人随身携带的路费数额有限，不值得冲撞朝廷人才选拔体系。从这个角度来看，山中之人给学子让路，畏惧的从来不是一介书生，而是书生背后的选拔制度、官场体系、未来的仕途前程。只看表面会觉得不合情理。手持兵器之人为何会畏惧执笔书生？可古时
社会真正具备长久影响力的，从来不是一时武力，而是笔墨文书能够抵达的官场层级。长刀只能管控山间小路，笔墨数年之后便能出现在缉拿文书、判罪公文、进山清剿的指令之上。山中之人只求安稳度日，最明白不要给自己埋下长久祸事。这件事也能折射出古时社会深层逻辑。多数时候，真正具备长远力量，不是当下谁更为凶悍，而是谁代表未来的社会秩序。山中之人虽能在山野间逞一时强势，却清楚朝廷才是掌控天下的核心，科举便是朝廷源源不断补充治理人才的渠道。奔赴都城的举人看似普通路人，实则是这套秩序未来的执行者。招惹他等同于试探朝廷的底线。心思通透的山中之人绝不会这般行事，只是为了安稳栖身山野，而非主动招来灭顶灾祸。所以这个问题的答案，咱们直白总结：古时山中劫掠之人为何不抢夺复考学子？不是学子清贫，也不是劫掠之人心善，而是这类学子一旦遭遇劫掠，案件会层层升级，官府全力查办，地方舆论震动，日后还会埋下被官员追责的隐患。抢夺普通路人只是谋取财物，抢夺举人便是以身犯险，只要头脑清醒，就绝不会做这种事儿。如今再看那身形单薄的书生背着书箱，带着少量碎银，缓慢奔赴都城，外表看似毫无自保之力，实则是整条山路之上最不能招惹的人。旁人身上携带的只是银钱，他身上承载的是尚未正式生效的官员身份，未曾兑现的前程，还有整个古时社会共同认可的分量。山中之人不是看不见他，只是看得太过透彻。咱们下回接着唠。